日，华人影星李连杰以中国红十字会博爱大使、民间慈善机构壹基金发起人的身份向媒体通报，三天的时间里，壹基金已在海内外为四川地震灾民募集捐款2405万元。17号，他将与第一批救灾物资一同前往成都送去救助灾区的人民。这是我们一家人的事。有很多西方的记者问我说，你有没有亲人在这次灾棒中就是遇难？我说有，每一个遇难的朋友，每一个遇难的同胞都是我的家人，所以我一直抱着一家人的心态去做尽可能做的事。灾情袭来，香港影人成龙与英皇公司在第一时间捐出1000万元。1000万，我相信对灾区来讲真的是起不了什么作用，但是我希望带着带动的作用。连日来，内地众多影人歌手纷纷向灾区伸出援手，奉献爱心。朱时茂、陈佩斯、陈坤、张静初等自发前往红十字基金会慷慨解囊，表达对灾区人民的深切关爱。我们全家都是一直到很晚很晚睡不了觉，就老惦记。今天一早起来爬起来第一个事情就是看中央台的一张啊，说有一个尖刀排进去了，哎呀，这就是终于进去了。歌手韩红与多位在京的藏族歌手除自己捐款外，还通过媒体向社会各界呼吁奉献爱心。2天的时间里，已募集捐款150多万元。